New words and phrases. 遗憾印象一路平安保持联系很遗憾你明天就要离开北京了。很遗憾你明天就要离开北京了。北京给我留下了很深的印象。北京给我留下了很深的印象。祝你一路平安，我们保持联系。祝你一路平安，我们保持联系。谢谢，希望你们有机会去法国玩。谢谢，希望你们有机会去法国玩。New words and